新看一下刚才这个习题，好不好？习题是讲说，如果呢我有一个级数，随便一个级数，那么我加绝对值以后，看它收不收敛。好，如果它收敛，充分必要条件是它里面的非负项，随便怎么分，只要是分出非负跟非正两半，这两个级数也都要收敛，当然是绝对收敛嘛，因为它们的项都是非负的。好，这是同时发生，而且呢，只要任何一个发生，左右两边任何一边发生，那么这个级数就是把它们两个加起来，然后原本的级数呢就是把它们两个相减。好，有这么一回事。另外呢，还有一些小性质，这个性质我刚才没有提，不过我想我还是提一下，然后一样的你自己回去证明啊，它从定义出发都很容易证明。假设呢 ，an 是一个级数啊，然后呢 bn 呢也是一个级数，假设这两个人都收敛，那么就会保证，你可以把这两个级数相加，也会得到一个新的级数，对不对？那新的级数就会收敛，而且它收敛到的结果就会等于原本的级数的和，可以吗？好，那相减也是一样的。好，这就很像我们之前在做数列的情况。那一样的，请大家自己回去做个练习。这我就不出什么习题了。但这种例行公式的练习呢，你一定要做，因为考试一定会出一些是为了保护大家，好，因为它比较简单，是例行公式的。所以如果出了，就是希望你可以拿到这个分数。但如果你不去做这个练习，那就很危险啊。所以希望你要了解老师的苦心啊。好，自己都笑了。好，好，这是和的部分了。那当然成绩呢？成绩就不是这样子的，因为就像你在有限个项的和一样，两个和拿来乘是不可以先乘完再随便加嘛，你要再分配率，要有分配率才可以啊。那可是这个时候因为牵涉到无限多项，所以会有点小问题哦。因为你在分配的时候啊，到底分配完以后该怎么加才可以啊？是一定可以呢，还是不一定可以啊？这就需要很多思考啊。所以有这么一回事。那第二件事情，如果我把原本的级数啊里面的项插入了一些零，不会影响它的收敛或发散，不会。可以吗？好，那你稍微想一想就会了解，因为你插入零的时候，零是不会影响你那些 tail 的嘛，对不对？你不管再取什么样的一段，从某一项开始，你看以后所有的 tail， 你现在顶多多了很多 tail 是补了很多零进去，但它还是原本的 tail。那原本的 tail 也是现在新的 tail 的其中一部分，所以这两个东西的收敛发散是同时发生的啊。还有它的和。If the sum exists， 好，如果收敛的话，那加入零也不会有影响。你说这个太无聊了吧？把零加进去，当然不会有影响，没错。所以我没有证明它嘛，这是你自己，甚至不要求你证明，你自己想一想，还是坏了啊，画一下。好，那么它有一些好处，就是当有时候我是做出一个子序列如何的时候，我补零以后，可以让我做一些好的操作啊，所以为什么特别把它独立出来讲？这两件事情呢，常常会用到，所以大家先记在心里。好，那我们现在来问一个问题，这是刚才本来想讨论的，我先把它擦掉了，我要等下会再写一次。好，一个比较广泛的问题啊，我们刚才有同学问我说什么叫 rearrangement 啊？那我现在重新把它解释一下，我在旁边解释好了，在这里解释。你要先想什么叫做一个数列，对不对 ？sequence 就是一个映射从自然数到实数，可以吗？你就是把 n 对到 an 好，一个自然数到实数的映射就叫一个数列，所以我故意写成映射的样子。
那什么叫做 rearrangement？ 啊，这如果叫 A 的话，我们先讲什么叫做 subsequence？ 刚才大家对我的符号有点困惑subsequence 就是把其中的一些项挑出来，但是不改变它的顺序，所以你可以这样讲，就是把它接上。任何一个 n， 它是一个单设，或者我这样讲它是一个严格递增的东西就是你这边带的数字如果有大小关系，它得到的新的编号也要有大小关系，但是可以离得更远也没关系，你把它接过来就得到新的数列这样叫做一个 subsequence。当然当然你也可以考虑有限项的 subsequence， 我可以考虑一个有限值，但是我这边写的就是无穷，你可以自己另外写一个有限的定义，好不好？就不特别写了。所以对我来说，它会得到的是 a n m， 这个就是新的第 n 项的意思这叫 subsequence， 顺序没有变，叫 subsequence。好，那 rearrangement 呢？它也是非常类似的，它也是把你的主码做一些代换。用不一样它这个地方一样是有一个重新的组码交换，只是我要求这个必须要是一个 bijection， 所以这边两个每个人都会被对到，然后不同的会对到不同的，这样的话合起来这个东西就叫做一个 rearrangement， 叫做原本的 rearrangement， 可以吗？这个符号都不是绝对的这是一种写法，你要换别的写法，你要了解它的意思我只是说你要怎么样来理解什么叫做子序列，什么叫做重排它都可以用集合的符号来写好，所以我会用对我们的论证是方便的符号，不一定会写成这个形式，可以吗？只是概念上它应该是非常清楚的好，所以我们现在的问题是这样的，问题是说呢，如果有一个级数，它收敛。它是不是会保证？好，我刚才是写 a prime m 嘛，但我现在换个写法，好不好？我就换现在新的这个写法，好，这个收敛。这个地方呢 ，a n m 是一个 rearrangement of 原本的 an， 可以吗？好，我们的问题就是说，这个是不是成立？好，一个级数就像壳一样，把一大堆东西加起来。那如果我换顺序，会不会它就不收敛了？这是一个问题。好，第二个是说，如果收敛，如果这个也收敛，它会不会等于原本的这个东西这都是问题这都是问题。就算收敛的会跟原本的和一样吗？那么我们稍后会看到这个问题的答案一般是否定的，就是只要你考虑的是一个随便的级数，就算它收敛了，那你就会发生很奇怪的结果，换顺序有可能会不收敛。也有可能换完之后会收敛，结果答案不一样那我们稍后会看到它会更夸张，你可以把它换顺序，让它发生各式各样可能的情况。你只要适当的换，就会发生各式各样可能的情况。好，那你会说这么病态，这不是很惨吗？因为我们数学不是只要病态嘛，对不对？不是变态，是病态不是病态跟变态都不要那你要什么？你要了解什么时候会有规律嘛？你要找出有规律，所以我们要了解什么时候这个答案是 yes。那刚才其实有提到，答案就是要绝对收敛的话，就不会出现这些病态的结果这是第一个。那在一些特殊的情况，你可能也可以有一些部分的结果，但是我们一般是在绝对收敛的情况下这些病态的情况不会发生。好，就看你要问的问题是哪一个好，那么怎么看这件事情呢？我们要了解这些级数的问题的时候，要先从基本的级数开始了解。最简单的级数就是
非负向，就是正向级数啊，就是每个项呢都是大于等于0的这种级数是最基本的级数。那我们先来想一个问题：如果每个如果等我一下，没电。我们来看一个情况啊，就是如果呢每一个项都是大于等于0的，好，对所有的正等数，如果是这个的话，那么它的答案应该说affirmative。两个答案都是肯定的，就都不会出问题。如果它原本不收敛，换顺序以后还会收敛。然后呢，如果它收敛了以后，我再换顺序以后，答案是同一个，收敛同一个。所以我们先处理最简单的情况，就是非负向的级数。那我们现在很简单的想想看，很简单的想想看，这个叫做1好了。我们很简单的想象，如果1是对的，我还没有告诉你它为什么是对的，暂时先让我们相信它是对的。如果它是对的话，那么对于其他的假设不是非负向的情况，绝对收敛是不是会对？我写另外一个叙述啊，如果呢这个级数它是绝对收敛，那么结果也是对的。那2当然比1强，对不对？因为如果这是非负向级数，然后收敛的话，那当然是绝对收敛嘛，所以结果是对的，对不对？那我们现在问说，这个比较强的叙述是不是对的呢？答案是实际上1会推得2。就是如果你先做这个比较简单的情况，基本的情况，只考虑所有的项都是非负的情况。如果你可以证明这两个答案都是对的，那么一般的情况只要绝对收敛，你也可以证明答案都是对的，答案都成立。换顺序不会改变收敛还有它的和，可以吗？好，那么我把它出一个习题，想一想我很简单的讲一下，好不好？我很简单地讲一下，但是要不要出题？我先讲一下，然后你们再来决定要不要出呢，好不好？我先讲一下，感觉一下这个题到底是不是大家可以负荷得了的事情，一定是可以负荷得了的。好，来讲一下这个怎么看的。好，我们现在要证明1推2，所以在我心里面1的叙述是对的，也就是只要项全部都是大于等于0的，我可以爱怎么搞都可以，交换顺序就都没有问题，收敛就会收敛，答案也不会不同。好，在这个假设之下，现在呢，我拿一个新的级数叫 an， 我知道它绝对收敛，这是我假设我知道的。然后我的问题是说，那请问我可不可以说明顺序怎么换都不会影响，可以吗？好，那结果是利用习题3。我们刚才不是有个习题3吗？习题3告诉我说呢，只要是绝对收敛，那 P 跟 Q 就都会收敛，对不对 ？P 是所有的非负项。某些非负项，那 Q 是某些非正向，但合起来是整个数列，对不对？这两个就会收敛。所以我现在假设绝对收敛的话，这两个东西就会收敛哦。而且我知道一件事情，下面这些结果是成立的，对不对？所以呢，如果你把原本的级数换顺序，请问你换顺序之后 ，P 跟 Q 会产生的效果是什么？也是换顺序嘛，对
对吧？可是呢 ，P 本身是一个正向级数 ，Q 也是正向级数，所以你换顺序的结果不会改变，不会改变它收不收敛跟答案，对吧？因为我们假设了第一种情况是正确的，可以吗？所以如果你会做习题3，那你就可以推出一推二，所以我已经做完了，好，来 exercise 3，对不对？好，帮大家解救了一个小灾难啊，就，但是你要回去想一下哦，好 why 好不好？回去想一下，好，因为你知道当老师有时候真的很困扰，我实在想给你们很多习题，因为不做习题是不可能会的。但给你们习题，好像你没有写的要死要活的啊，这也很痛苦，所以大家要我们尽量取得一个平衡，好，可以吗？好，所以我写坏，就是你不一定要写成书面的习题交上来，可是你务必一定要想一想，好，一定要想一想，可以吗？好，所以2是比较厉害的，好，2比较强，2比1强，但是你只要1是对的，2自动会对，利用习题3，好，所以你要好好做这个习题3。那在级数的理论里面呢，很多时候关于这种交换性啊、收敛性啊等等的定理，你都可以先处理非负级数的级数的情况，啊，正向级数的情况。只要它对的话，就可以自动推得绝对收敛的情况也是对的。好，就待会儿会集中的来想1为什么是对的，对不对？啊，就只要项都是大于等于0的，那我们要证明，它换顺序是不会改变的，可以吗？好，这个时候一定要出题，我一定要注意。好，这我把它擦掉了，好，还没擦的要擦掉了，可以吗？有没有人反对擦掉的？没有的话就擦到好。好，我们现在就专心的来看为什么1是对的，啊，就非负级数、非负向级数加起来，啊，为什么顺序可以换，不会改变它收敛或发散？怎么看呢？实际上你想一下，这个项越加，应该不会变小嘛，就会可能是越大，对不对？越加越大。那么我们可以考虑一个更广义的东西。我们就说为什么1是对的？我看你抄笔记的时候就知道啊。Why does 1 hold？ 好，实际上这个东西，啊，这个和它其实会是 soup of 什么东西呢？有限多项的和的数，好 ，a_n_1 加点点点加到 a_n_k， 然后呢，这个地方 n_1 不等于 n_k， 然后 k 是正整数，把所有这种东西收集起来求数。符号我再解释一次，大家可能一下子还感受不到它到底是什么东西。第一个，这是一个集合，好不好？那讲一个集合的时候，我就要知道它的元素是谁。所以什么是它的元素呢？它的元素就是我随便从原本的数列里面，级数那些数列里面，随便拿 k 个东西，那 k 可以是任何正整数，可以是1个、2个、3个、4个都可以，你随便拿出来以后就把它们加起来。所以就在原本这堆要加起来的东西里面，随便挑有限多个来加。这个时候顺序当然可以变嘛，因为只有限多个，对不对？所以我写不写这个不是很重要，只要它们是相异的就可以了。好，我考虑所有的有限和，而且不用连续的哦，就是可以跳着加，拿3个，拿5个，随便加。我把所有可能的答案全部找出来，这是一个集合，对不对？我说这个东西的最小上界就一定是原本的和，可以吗？好，那当然。我这个写法是包含了无限大的情况，就如果原本这个是发散的，那这个东西就数额是无限大，就是没有上限的意思，可以吗？好，这是结论，这是说明。好，那这个地方呢，来给大家画一下。好，一样的，讲出来的时候，我大概都会先解释一下。那可是你如果现在有办法记下来，那很好；记不下来的话，回去看看影片，重新想一下我的理由是什么。那自己把它写字。好，我们来想一想，
叙述清楚吗？先想看这个叙述，好，先想一下左右两边分别代表的意思，可以吗？你在学数学的时候，永远不要忘记你在干嘛。好，你们常常发生那个情况，就是我注意到你们在上奥飞招的时候，常有这个问题，就是太嗨了啊，就大家讨论的东西讨论太嗨，可是讨论到一半就忘记自己本来要做什么事情，所以那样很嗨也没有用。所以你一定要记得，你每一步都要知道我们现在的假设是什么，然后我要干嘛啊？我们现在假设就是有一堆非负的数字，我要算它的级数，我要知道级数收不收敛啊，收敛到多少？那先别忘了它的定义是什么。它的定义是你要先去看部分和嘛，对不对？从第一项开始加到第 n 项，然后得到一个数列叫 Sn。我要问 Sn 收不收敛？好，那以非负向级数来说，就是要看 Sn 有没有上界，这是一样的意思，可以吗？因为它会越加越大，所以只要有上界就会收敛。好，所以这边是要看 Sn 有没有上界，对不对？来，请问大家，右边是看任何有线上的和，把它全部收集起来。请问你 Sn 是不是一个有线上的和？是嘛，就是前登项的和嘛，对不对？所以 Sn 这边你在看的那些 Sn 是不是这个集合的一部分？是吧 ？S1 就是只有一项嘛 ，A1 嘛 ，S2 就是 A1 加 A2 嘛，对不对？所以所有的 Sn 是这里面的一部分，对吧？好，那所以换句话说 ，Sn 的最小上界应该不会超过更多的人的最小上界，对吧？可以吗？好，这边 Sn 是越加越大哦，这边是某些乱加的人。好，那反过来，任给一个有线项的和，请问你可不可以找到一个 Sn 压制它？比如说你这个地方挑1、3、5项，你可不可以找一个 Sn 压制它？S5 就可以了嘛，对不对？你连续加，因为你每个项都是非负的，对不对？所以你任何一个项，我都可以找到一个 Sn 压制它。利用这个方法，你可以讲，其实它的最小上界就跟它的是一样的，可以吗？可是 Sn 是一个单调非减数列嘛，单调非减数列的极限就是它的最小上界嘛，对不对？所以利用这个方法就知道，其实两边一定是一样的。那无界的情况很容易也可以看得出来 ，OK， 可以吗？就这么简单而已啊。所以你要把它想过一次啊，就别忘了，本来呢我要的是从第一项连续加到第 n 项，然后我令 n 越来越大。可是呢，我现在考虑另外一个东西，就是我就任挑有限个出来加，可是不要求连项。东西看起来表面上变多了，可是呢，虽然变得比较多，但是你任挑一个有限项，我总是可以找到一个 Sn 来压制它。所以他们两个人的最小上界其实是一样的，因为其实他们有共同的上界，一模一样的上界，啊，所以最小上界就一样。那这样一来有什么好处？左边这个东西你必须要依序从第一项加到第 n 项，所以你换顺序以后。这个 Sn 是会变的，本来你的1加2可能现在换了顺序变1加3了，它就不是一个部分和。可是呢，右边这个表示法的好处是什么？就跟顺序无关，对不对？因为你是把这一堆数字里面挑有限项出来加嘛，考虑所有的有限项的和。你换完顺序之后，然后再挑有限项出来加，跟原本还没换顺序的有限项拿出来加，是不是同一堆东西？既然是同一堆东西，数是不是一样？对吧？只是东西的编号可能不太一样，但对象是同一堆数字嘛，好，所以这样一来我们就看得出来，所以这两边是一样的，那也就顺便推得了，一是成立，对不对？可以吗？因为当你把它写成这样的时候，右边就算把它重排，答案还是一样的，可以吗？好。好好把这整段想一想，好不好？我不想把这个论证写下来，因为也可以写下来啊。但是我发觉好像要让大家自己想，会比较有学习的效果。好，所以你自己把它想过一次。OK， 好，好，这常见的一个现象哦。所以以后我们会有机会会再去谈。我们现在谈的是一些数列的和，对不对？你可以谈更一般的，有一堆东西，一堆非负的数字的和是什么？那个时候你可以把它定成就是。任挑有限项出来做和，然后考虑所有这种东西构成的集合的数，那个就定成它的和，那是一个办法。好，那当然还有各式各样求和的方法，就要看你的定义。只是说这个时候，它刚好跟我们刚才级数的收敛的定义是完全一样的，可以吗？好，好，所以这个问题一回答了，就是只要每个 AN 都是大于等于0的，那我就知道本来收敛就会保证换顺序会收敛，而且收敛到的答案是同一个。好。那刚才又告诉你2也会对，就是只要一开始这个东西加绝对值是收敛的，
那右边的结果也都是会对的，因为把它换成 P 跟 Q 这两个数列就可以了，好吗？好，好，那这告诉我们说，绝对收敛呢很好，绝对收敛是很好的收敛性。现在我们来换一个问题，这个黑板都是必要的。好，我很快呢就必须要再写新的东西，所以我们先把刚才写的东西先牢牢印在脑海里一次，好不好？好，等下符号就要擦掉了。现在讲的是任何一个数列，我就先把它人为的分成两部分，一部分是非负的，一部分是非正的，但是顺序不要调换，顺序要保持，只是把它们错开来。错开之后呢，那两个东西，一个叫 P， 而另外一个加了负号变 Q， 所以这个 P 跟 Q 都是正向、非负向的数列。那我们说这个习题告诉我们，只要数列是构成的级数，它是绝对收敛的。充分必要条件就是这两个非负数列构成的级数要是收敛的，而且有下面这样和的等式，绝对值的和会等于 PQ 的和的和。好，那原本的级数会等于 PQ 级数的差，请记得这件事情，好不好？好，那现在我们要先留在那边好。我们接下来看另外一个情况。刚才讲的是绝对收敛就会有很多好的性质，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个条件收敛的情况。如果这个级数它是条件收敛的话，会怎么样？那实际上呢，会产生非常怪异的现象。在那之前，我们先想一想，所以这表示，第一个，它不是绝对收敛，按照定义，对不对？好，可是呢，又由习题3，我们知道，只要它不是绝对收敛的，就表示这两个人怎么样？不会同时有限嘛，对不对？至少有一个是无限的。好，好，这个是由习题3，好，来，我们写到那边，好，来 ，x 小3，对不对？好，那我们来问一个问题：有没有可能一个有限，一个无限？我现在知道这两个东西有一个至少有一个要是无限，但是我并没有排除一个有限，一个无限的状态，也是有可能发生的，对不对？有没有可能一个有限，一个无限呢？别忘了条件，我们的定义，出发点是什么？出发点是它条件收敛，对不对？条件收敛表示它原本是收敛的，可以吗？好，如果原本收敛，然后一个有限，一个无限，你觉不觉得它原本的东西就不会是收敛的？有没有注意到这件事情？好。好，事实上，它们两个都是无限大，同时是无限大，所以这两个级数是同时会越加越大。好，那是为什么？我实在很想各写个换，好，但是我们还是把它写下来。好了，好，原因是这样的，因为这个东西收敛，因为这个收敛，好。你先注意到这个是收敛。那么如果说这个 Q 啊，假设 Q 它是有限的，假设它有限，就会出现不好的结果啊。好，现在我说如果 Q 有限哦，那么 P
P 呀，它就会等于 AN 加上 QK， 那就会有限。好，我写这句话有没有什么欠考虑的地方？我写这句话有没有什么有欠考虑的地方？右边当然没有，因为这两个都收敛的话，那当然那没有问题。好，那这个等号有没有一点有欠考虑？当然了，其实这里也有一点有欠考虑。好，那这个等号也是一个有欠考虑的事情哦。为什么 PJ 的和就会是他们两个的和呢？如果他们两个都收敛，如果他们两个都收敛，为什么 PJ 的和是他们的和？好，要很小心的想。那你有各种方法可以做啦，你可以从定义出发去检查，PJ 的和是不是收敛，而且就是他们的和，这是一个办法。还有一个办法是什么呢？还有一个办法就是我刚才擦掉的情况。好，我刚才说呢，如果你有两个收敛的级数，那你把比如 AN 跟 BN 的级数，你把 A 跟 B 先加起来得到的级数也会收敛，而且它的和就是原本的和的和嘛，对不对？那你想一想哦 ，P 呀，可不可以写成他们两个的和？来想一下这个问题，那当然不行嘛，对不对？因为 P 只是其中一些 A 嘛。这个 Q 是一些负的 A 嘛，负的 A， 所以你可以怎么做呢？这个坏留给自己想，我要讲出来的话，请听一下。我要插入零，插入零。举个例子来说，假设 P 呢，假设 P 就是 A1、A3、A5、A7 这样，假设 P 是这些。Q 呢，假设就是负 A2、负 A4、负 A6，点点点，可以吗？那本来这个地方是 A1、A3、A5、A7 什么嘛？我就故意把它写成 A1 0、A3 0、A5 0，我得到一个新的级数，对不对？那个级数跟它是同一个东西，没变。那这个呢就不动，这就是原本的 A。那这个地方呢，我就把它漏掉的也插入0，可以吗？这个时候呢，它就真的会满足我刚才讲的，先加起来会等于它的那个性质，可以吗？好啦好啦，写一张给你看，好不好？好，这是想象的哦，想象哦 ，PJ 是这样，它就是 A1、A3、A5，我乱写的，不然你要写的创意一点啊，10好了，这样子，好，那 Q 呢 ？QK 可能是负 A2、负 A4、负 A5， 然后呢负 A7、负 A8、负 A9。点点点，对不对？好，那我可以怎么做？我可以故意把 P 的这个级数改换成，它做出一个新的，叫做 A1 0 A3 0 0 A6 0 0 0 A10， 我可以做一个新的。然后呢，这个人也可以做一个新的，叫做0负 A2 0负 A4 负 A5。0负 A7 负 A8 负 A9 0， 好，那原本的数列是什么 ？A1、A2， 对不对 ？A3、A4， 这是原本的。你有没有发现这两个加起来就是上面那个，对不对？所以呢，如果你相信那个习题是对的，我们前面不是有一个习题吗？不是习题啦，那个坏了啊。那个坏就是说，两个数列做出来的级数，如果它收敛，它加起来也收敛，那你先把它们加起来，得到的结果也要收敛哦，而且它就是等于它们两个加起来的结果，对不对？所以呢，你利用这个方法，你就可以证明这个坏是对的。所以它们两个既然收敛，那它就要收敛，可以吗 ？OK， 所以只要这个 P 跟 Q 其中有一个收敛，另外就要收敛。假设原本的级数是收敛，可以吗？好，这里面有一些比较细的条目啊，我就不想列出来，你自己要把它整理一下。好，不要忘了。集题3是最初的，只要这个级数呢，它的绝对值加起来是收敛，绝对收敛，那 PQ 就同时收敛。可是呢，绝对值加起来不收敛的情况可以分两种，一种是本来的级数收敛，这个时候 PQ 就要同时是无限大，因为只要有一个收敛，另外一个就会收敛，可以吗？所以只要原本的级数不是绝对收敛，是条件收敛，那 PQ 就是同时是无限大。那第三种情况是原本的级数也不收敛。好，那个时候呢，就
就比较难讲，不一定会怎么样啊。好，所以至少你知道一件事情 ，P 会是无限大 ，Q 也是无限大，这个是条件收敛级数的一个很关键的性质。可以吗？只要条件收敛，那么 PQ 加起来就会爆掉，都会爆掉。那利用这个都会爆掉的性质呢 ，Dirichlet 他做了一个很有趣的观察。好，他有个观察，什么样的观察呢？他的观察是这样子。如果 an converges converges， 这些都是实数哦，这些实数 conditionally， 并且这个 L 呢是 any real number。假设我有一个条件收敛的级数，然后有一个实数，那么我们可以把这个 an 换顺序，这样好了啊，我们这样写好了。那么存在一个 rearrangement， 好，暂时叫做 an m 好了。好 ，of an， 使得这个新的级数，顺序换完的级数，我还是把它加起来，它呢会收敛，而且收敛到2，可以吗？好，这是 Dirichlet 他的一个观察。他的观察是说，只要你这个级数是条件收敛嘛，你随便拿一个数字，比如说拿根号5好了，我一定可以把这个级数换顺序，换完之后，让它结果会收敛到根号5。然后你也可以拿根号6，我也可以把它换顺序，让它收敛到根号6，然后拍也可以，负10也可以，随便。你随便拿一个数字，我就可以把这个条件收敛的级数重新换顺序，换完之后让它变成收敛到你要的这个数字。好，那我现在这个写法呢，是给了任何一个正数，一个实数，我可以让它换顺序之后变成收敛到这个实数嘛？那这是其中一个版本，你还可以写另外一个，我就不写出来了啊。我也可以把这个级数本来是条件收敛的，我可以把它换到让它不收敛，换完顺序让它不会收敛，这也可以，啊，也都可以做到。事实上也还可以让它做到更复杂的情况啊，不过那个复杂情况就不需要多写了。就是说你对它那个级数的走向一直加上去的时候，它跑的结果你都可以指定很清楚。那我们待会儿呢会说明一下这个新的 arrangement 是怎么做出来的。好，那做法其实非常非常的简单，很直觉。然后用这么直觉的方法就告诉你说，其实无穷多个数字的和，它的性质是超过你的直观的。如果你不小心的处理的话，好，那我从这边开始好了，好不好？好，这个我要擦掉喽。叙述清楚吗？大家清楚这个叙述吗？叙述就是如果有一个实数级数，它收敛，但是加了绝对值之后呢，就不收敛了，会爆掉。这个时候，我可以把它换顺序，让它收敛到任何我给定的数字。我也可以把它换顺序，让它，或者是，这是第一个。第二个，不是同时啊，算了，知道了，好，就让它不会收敛，好，那做法很简单，做法就是我们真的把那个换顺序的换法告诉你怎么换，好，
那你注意到关键是我刚才讲的，只要条件收敛，那这个 PQ 这两段一定都会趋近无限大。也就是说呢，你拿 P 一直加，它就可以超过任何我要的数字。然后拿 Q 一直加，也可以超过我要的数字。好，那做法是这样，我们画个图。假设 L 在这里 ，L 在这里，那我就先看我的第一项在哪里。好，所以比如说 A1 如果在这里，就是 A1。为了方便嘛，我们就把它叫做 P1 啊，就叫 A1 啊 ，A1。好 ，A1 在这里 ，A1 如果比 L 小，好或小于等于，好，如果 A1 小于等于 L， 那我要做的事情是这样，我就开始不断的加上 P， 我就一直加 P， 一直加 P， 好，所以我就把它加一个，比如说看 A1 啊是负的还是正的，我想看，好，我就加 P 啊，它可能是 P1 或 P2， 我加一个。因为可能 A1 自己就是 P1， 好，所以我可能是从 P2 开始加也可以，我就一直往右加，我就加一个 P， 比如说 P， 然后再加一个 P， 可能是 P2， 一直加。可是我知道只要一直加 P， 就会超过任何我决定的数字嘛，因为 P 会一直加，会加到无限大，所以我一加到某一步，会超过它，对吧？超过它，我抄的画不太好，画的会让我等下非常困难，好。这个 L 的蓝色的啊，所以我可能超过跑到这边来，对不对？这还是 P 哦，啊，这全部都是 P。超过之后呢，我就从这个项开始加 Q， 我就反过来开始加 Q， 减 Q 了，应该说减 Q 啊，因为 Q 是非负的嘛，我就开始一直减，它就开始一直跑。那做到某一步一定会超过 L， 跑到这边来，对不对？然后我就开始又加 P。我就开始会加 P， 一直做下去，持续这个过程。所以只要我加 P 加到超过 L， 第一次超过 L， 我就开始加 Q， 然后加到超过反方向超过 L 之后，我又开始加 P， 然后我知道我每次都已经可以加到超过 L， 为什么？因为呢，我知道 P 级数加起来是趋近无限大的，所以就算我前面丢掉有限多项，我从后面某项开始加，它还是要趋近无限大，可以吗？所以我总是可以持续这个过程一直做。那在这个过程里面，你会发现所有的项都会被用到，因为所有的 P 跟 Q 都被用到嘛，那就是所有的 A 都会被用到，对不对？我就把这个叫做新的第一项、第二项、第三项、第四项，比如说，所有的都会用到。对啊，因为我是按照，比如说如果它是 Q1 好了，我就用 P1、P2、P3、P4，对不对？然后到某一步停了，可能 P100，开始换 Q1、Q2，等到 Q50。然后再来就是 P101、P102、P103，再来换 Q51、52、53这样子。对，用不完，但是你会所有都被数到嘛？你任何一个有限的正整数都会在这个过程里面被我用到，对不对？所以这个过程里面呢，我就做出了一个新的顺序，可以吗？新的顺序就是这叫新的第一项，这是第二项，这是第二项，这是第三项，这是第四项，新的好。所以排序完之后，我得到一个新的排序了。这个排序呢，就给我一个新的级数。那我们来问一个问题：这个新的级数的极限是不是 L？ 是，原因是什么？这个我就不会写下来哈。你就要想部分和嘛，对不对？请问这个新的级数部分和新的级数的 S1 是谁？就这个人，对不对 ？S2 呢？就这个人。S3 呢？这个人。S4 这个人，对不对？好，那一直到这个人为止，他们跟 L 的差距都不会比第一个人跟 L 的差距大嘛，对吧？所以后面这些人跟这些部分和跟 L 的差距是不会超过 S1 跟 L 的差距。好，那再下一个呢？这个人跟 L 的差距就不会超过 P 这个 P， 对不对？可能 P100超过多少不知道。所以这个部分和跟 L 的差距不会比某一个项来的大，不会比某一个项。这个项是某一个原本数列里面的项，这个 P。那你继续看后面这些东西跟 L 的差距，更是比这个红色的短嘛？这些绿色的这几个人跟 L 的差距都比这个要来的短嘛？所以这几个差距都会被这个 P 给控制。那再下一个呢？它跟这个红色的差距呢，会如何？会被它自己给控制嘛？对不对？这个差距会被这个绿色给控制嘛？那在后面说到这更短，它跟蓝色的差距会比这条绿色来的短。
所以你会发现，你任何一个部分和跟 L 的差距都会被某一个 P 或某一个 Q 给控制。可是呢 ，P 跟 Q 这两个级数怎么样？会收敛嘛，对不对？P 跟 Q 这两个数列呢，数列会收敛到零，级数不会收敛，数列会收敛到零。为什么？因为原本的 A 数列要收敛到零嘛，因为 A 的级数是收敛的。那 A 的数列要收敛到零，那 P 跟 Q 只它有一部分啊，所以当然会收敛到零。所以呢，你这个项这个线段呢，线段的长度越到后面，我可以证明它的极限会收敛到零。所以你的任何一个部分和跟 L 的差距会被某些线段的长度给控制住。那越到后面，那个线段的长度就会越接近零，所以你就知道这个部分和应该要收敛到 L， 可以吗？好，这是它的过程，但因为写下来太啰嗦，我就不写了啊。这个在书本上，我们的参考书的第4章啊，里面有个地方有提到，大概也知道我讲嘴巴讲的啊，所以你了解一下它的意思，好吗？所以过程是清楚的。那它告诉你的讯息就是说，遇到一个级数，我们已经有了一个收敛的定义，收敛的定义就是要用到部分和。可是即使我们采用这个定义，它还是会非常诡异，它跟你有限项的和会有很不一样的性质。比方说，只要它只是条件收敛的话，你随便换顺序就可以让它收敛到任何你要的结果，也可以让它不收敛啊。所以这个和的本身并没有一个绝对的意思，如果你改换顺序。但是呢，在更早之前我们讲过，只要是绝对收敛，那就没问题，你就可以爱怎么做就怎么做，可以吗？有问题吗？就是在一开始预设条件中有说 AN 要收敛到0，没有，但是我们现在是不是条件收敛？对啊。前面是不是讲过，只要一个级数收敛，它的单项那个数列一定要有极限是0，因为 Sn 要有极限嘛，对不对？Sn 减1也要有极限嘛。Sn 跟 Sn 减1这两个东西的极限是同一个嘛，那它的差就是 An 嘛，对不对？好，所以这件事情虽然很简单，但是会常用到啊，所以特别记住哦。刚刚我们有用到几件事，就是 An 的极限是0。好，所以就告诉我们说。Pj 还有 Qk 的极限都是0啊。那它的用途就是用来告诉我，这里面出现的任何一个点跟这个蓝点 L 的距离，都可以被某一个 P 或某一个 Q 给压制。那因为这两个都趋近0，所以那个距离也会越来越接近0啊，就可以证明它会收敛到 L 的，可以吗？好，我们先休息10分钟。那下一节我们再来讲一个跟绝对收敛级数有关的最后一个性质。好，那我们就要结束这个讨论。